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Cindy 啊。我现在呢是在美国加州的 Oakland， 我就是回来大概一个礼拜，然后找朋友啊，然后办办事情啊。这个是我这次住的 Airbnb， 里面就是一个非常哇，我感觉每一个 YouTube 频道好像都要有一条 50 Facts About Me， 所以今天就是 Clumsy Cindy 啊这个频道的 50 Facts About Me 的影片。名字是我妈翻字典查到的，所以它并没有什么特别的含义。我是土生土长的台湾人，然后我从小到大都住台北，所以换句话说，我也是一个台北怂，但是我比台北怂还要更台北怂，因为我在台北认识的地方其实也不多。我有两个姐姐，一个叫 Yvonne， 一个叫 Anita， 然后我们相差是5岁跟3岁。我的母语是中文，然后我会讲英文跟一点点台语，一点点点的韩文跟一点点点点点点的广东话。我高中念的是台北艺术大学舞蹈系7年一贯制，它就是一个比较特殊的 program， 基本上就是你高中如果考进去没有意外的话，你就可以直升到大学部，直到大学毕业，所以它是一个为期7年的 program。 但是我在高三念完之后我就拜拜。我的大学总共有两个，第一个是社区大学，是在 Cupertino 的 D'Anza College， 2年之后我就转到 UC Berkeley。 进 Berkeley 的时候，其实我的 major 应该是政治经济，但是后来我就是自己转到经济系。第一是因为 Berkeley 的经济系很好，然后第二个呢，是因为我发现政治经济要写太多 paper， 要学太多历史，所以我就是 no。 我在社区大学的 GPA 是 3.94， 在 Berkeley 的 GPA 呢是 3.498， 但是我们就直接 round out 好不好？3.5。那我在 Berkeley 拿过最低的成绩是 C+， 就是我的 econometrics。 我现在是在香港工作，然后我的工作是跟媒体业相关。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大家可以看我之前有拍过一支关于我工作的影片，里面有更详细的解释说我到底平常在做什么，还有大家可能会对这份工作有的一些疑问，所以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。我第一份正职工作是在银行，叫做 Bank of the West 美西银行。那我在里面做的是叫 Organizational Profitability， 听起来是不是很复杂？它其实就是银行里面的财务部。那我们的工作呢，就是银行不是有很多的部门嘛？那我们就会去审核每个部门他们提出来的提案，去看他们的财务报表，做出一个结论说他们提出这个提案是不是真的会赚钱，还是我们花的这个钱值不值得什么什么的。我们的报告会往上呈到财务部的，就是其他的头头这样，最后呢会到 CFO 跟 CEO 的手上，所以就是一个很重要的部门。对，我的第一个打工是在高中毕业之后，就在北艺大里面帮忙一个艺术节。我主要是招待纽西兰奥克兰大学的学生，就是带他们吃吃喝喝啦，陪他们排练，然后演出，然后基本上就在那段时间里面当地陪这样。我第一个正式的实习是在台北的 JP Morgan 做实习生，那我的部门是叫 Equity Research， 就是股票分析，是不是听起来很厉害？我也觉得听起来很厉害，但是其实我在那个部门非常的没有用。我们每天我记得好像是7点还7点半就要开会，因为我们要配合亚洲区其他像是日本啊或是韩国，如果他们9点要开盘，我必须要在他那之前就先把就是该报告的东西先报告出来，所以蛮有趣的，但是真的蛮累的，因为每天都好早好早起床。我那时候在创的时候想了两个名字，一个是什么 Cynthia's Life， 然后另外是 Clumsy Cynthia， 然后我姐就跟我讲一句话说 No one cares about your life。那我心想说好像很合理耶，所以我就选了 Clumsy Cynthia。 我第一个看的 YouTuber 其实是香港的 Pumpkin Jam， 其实是因为那个时候我的第一个男朋友是香港人，然后他有一天我印象很深刻，就是他传了这个频道给我，然后我想说天哪，你是要我就是开始学化妆的意思吗？另外我非常非常喜欢的就是 Bethany Mota 跟 Zoe Love。 那我目前现在最喜欢看的频道就是有像 Summer McKean、 Best Dressed、 Yusuf 跟 Chris Soup。 我现在呢非单身，然后我们在一起刚满2年。我小时候曾经经营过雅虎家族，天啊，这样讲出来感觉就暴露我的年纪。我国小真的很着迷于家族这件事情，我甚至还有经营过那种制图，就是帮人家制作会动的 GIF 档，这样对。蛮天真，但是也蛮好玩的。后来呢，我也写过几年的部落格。皮克邦是比较认真的，我专门是写像美食、食记、烹饪跟烘焙。我曾经把头发剪短到这里，然后我现在放个照片给大家看。OK，Never again。 我是一个非常待不住的人，所以只要我一觉得自己太舒适了，我就会想要到处往外跑。我的
的身高是163公分，但是对我来说最理想的是160公分。我最瘦的时候是44.5公斤。你是问我现在多少吗？不要问。Respect, OK, respect. 左右眼的近视都是275，然后散光大概是50到100度左右。我最喜欢喝的酒是 Prosecco 或是 Moscato， 然后我也很喜欢喝韩国的烧啤。我不吃羊，不吃海鲜，不吃内脏，不吃红萝卜，不吃小黄瓜，然后我也不吃香菜。我非常非常怕热，我也很怕昆虫，连蝴蝶那种我都觉得很恶心，很害怕。虽然看起来不像，但是我有学过钢琴跟长笛。On the real, baby, feeling like you and me click. I don't really care about what you're doing, but you did it. Cause I love you, baby. And if it's quite alright, I need you, baby.我只要一喝酒脸就会红，但并不代表我是醉的，我只是很嗨而已，然后会讲话很多，然后很快这样。我最大的 insecurity 就是我的牙齿，因为很多人也会说你牙齿很黄啊什么的，那我也不否认，但是其实是因为我小时候没有好好照顾它，所以导致我的口腔健康非常不好，然后例如说很多蛀牙啦，做很多像根管治疗或牙套什么的，就是我也没有要隐藏什么，只是让大家知道我最大最大的 insecurity 其实就是我的牙齿。我曾经考了两次的 CFA Level 1， 它是一个其实很难考的金融证照这样。那我考了两次呢，两次都没有过。对，事实证明就是老天也不想要我做金融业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我最想要搬去住住看的国家是韩国。我不喜欢海岛国家，因为太热了。在我学一个语言的时候，我会走在路上自言自语，然后就是例如说走在路上就说你好，你排第吗？这样子，我很容易会撒东西，所以像咖啡啦、水啦、汤啦这种，很容易。我曾经把牛肉汤打翻在同事的桌上，差点把他给气死。如果我今天心情很烦，但是又觉得你知道那股气没办法就是发泄出来，我会上网去看那种美国军人 homecoming 的影片。我跟你说，真的超感人的，我每次都会哭得稀里哗啦，然后就是借此发泄我自己的情绪。工作上面，我非常不喜欢打电话。然后我也很不喜欢语音讯息，我从来没有带过放大片，因为我觉得我应该会长得蛮奇怪的。毕竟你知道，已经长得很奇怪了，没有必要再让自己更奇怪。此生呢，我应该会就是有一个刺青，但是要刺在哪里跟刺什么，我还没有想到。我第一次到香港的原因呢，很搞笑的。对，我那时候跟第一个男朋友，他是香港人嘛，那时候还有一点就是小小暧昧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就是放暑假，然后我就从台湾飞到香港去找他玩这样。所以就是一个很疯狂的 Cindy 啊，就是为爱跑天涯。我第一支 smartphone 是 HTC One， 电池汤。我习惯睡左边是因为我习惯侧左边睡，所以我觉得就是你懂吗？就是这样。我以前的梦想是当一个职业的舞者，当然这个已经不是我的最大的目标，但是我人生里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目标，是希望可以在人文跟艺术圈里面就是做点什么。具体来说要怎么做呢？我还不知道。我在台湾的早餐店最喜欢点的是培根蛋饼跟奶茶，奶茶一定要是那种奶精味很重的早餐店奶茶，最好是那种喝了会落腮的奶茶。基本上很少踏出台北以外的地区，就连Ian他去过的地方应该都比我多很多。我有拿过200个小时的 Vinyasa 流动瑜伽的教师执照，正式有在教瑜伽，教了大概3个月吧。我从高中开始就住宿，然后大学就开始自己住外面了，所以我觉得我算是一个蛮独立的人吧。虽然在家有人帮我洗衣服、扫地跟煮饭，但是我还是蛮喜欢自己独立的感觉。我在美国的时候，汽车驾照考了4次才考到，这是我的第一部车，它是 Mini Cooper Hardtop in Ice Blue。我曾经拿到一个超速罚单跟2张停车罚单。以上呢就是跟大家分享关于我的50个问题，那希望大家可以借由这支影片稍微更认识我一点。如果喜欢的话，不要忘记给我一个 thumbs up， 然后订阅我频道。如果你有什么想要看的影片，可以都留言在下面让我知道。Yeah, that's about it. I will see you guys in my next video. Bye. Hello, 大家好，我是 Cindy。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呢个50 facts about me， 50个关于我的问题。开始。好的，刚刚呢就是我新学的广东话 intro。发音的部分呢，就先请大家多多包涵一下，我会继续努力。